我拿哪个？拿那小的吧。在哪儿呢？这两天跟我妈回来，天天采蘑菇。这小黄蘑采完了，我妈说我老家前面还有一个地方有那个烫子蘑，嗯，说要去看看去。多多也去啊？这边你去吧，你要不去你就看见，去不？不想去是吧？不去啊，老弟。就在这儿。不行，他采蘑菇采出阴影来了，穿这身儿。我俩就不是享福的人，这两天采蘑菇采的这腿生疼生疼的，我妈说都不敢打弯儿。完了，俺俩背筐还去采蘑菇去。母的吗？看到了一只青蛙。哎呀，多多你真是讨厌呢。这是母的吗？跋山涉水的终于到了，这道连多多都不爱走呢，何况人了。有吗妈？烫子蘑长啥样？这多多撒欢了。这里的蘑菇比较湿乎，不干爽。这是一家四口。你看到过烫子蘑吗？没有啊。哪个是？这。啊，那片都是啊。看着它成烫长，你看。啊，所以才叫烫子蘑。嗯，你看着，你看。这么大个儿啊！哎，去年比这还大呢。这一趟全都是烫的吗？这个儿大，真过瘾。这还没长大。这还不算最大的呢。这刚除啊。哎呀，这个地面还比较湿乎。嗯，这里好哈。嗯，哎，一轻轻的就给薅下来了。这家这一片四个，很烫。这个是刚长出来的，就放过它吧。要不说这蘑菇大筐，你看整点就是满筐了。这边还有，一条线儿。一烫嘛，一长就是一烫的。多多，你吃啥呢？吃草呢？多多在这吃草呢。碰到了一个好看的东西，我妈说这是山芍药花籽儿。我还以为吃的呢，这多多呀，就跟着脚后跟儿啊。刚才就一劲叫唤，好像要回家，嘚嘚的，不愿意在这儿待了。我跟我妈一会儿功夫就采了两个土篮子，我妈这大土篮子里边全那烫子蘑，就管那烫子蘑就给装满了，然后又采了点这小黄蘑，那不知不觉又采一大筐。本来就奔烫子蘑来的，结果这里边这小黄蘑特别好，忍不住又采一筐。走吧，回家吧。还带个小雷子。带一个小保镖。多多。